上班已经够累了，结果连头发也开始离职哦，真的是超崩溃的。这款是绝境森林聚棕榈的养发精华液，超级像高级香水的，磁吸式的塑形硬盒，完全有仪式感哦，送礼自用都可以哦。使用前可以先摇一摇，让成分均匀混合之后再喷洒在头皮上面，喷个5到8下，直接作用在发根，然后再按摩吸收，用指腹轻轻的按摩，让它渗透吸收，这样才能发挥到最大的效果哦。它里面有德国专利活性波卡皮尔，还有聚棕榈、咖啡因、秘鲁人参等成分，可以帮助头皮强韧发根，滋养发根，让头皮回归健康，头发变得更浓密亮发。我用了一阵子之后，真的觉得头发变丰盈很多，发际线呢也不会再那么空空的了，发根呢也会比较挺，真的不是错觉。我在还没有使用养发液之前呢，我的头发在外面待太久嘛，就会非常的塌，那头发是这样贴合我的头皮的。现在啊，我只要把安全帽拿下来，那还是一样有这种蓬松的感觉。上班压力大没有关系，但至少要让头发留在岗位上。快跟着我一起来场森林般的享受吧！